欢迎来到兔仔跳舞曲分解。好，下面我们要分解的这首舞曲带给大家的是梦想家，或者叫梦想家的世界。好 ，Only Dreamer，Only Dreamer。好，这首舞曲是右脚起，右脚起，然后四面墙跳，4个8拍，四面墙跳，在第5面墙面对9点钟方向就要跳2个8拍，2个8拍刚好到9点钟方向就要重启，所以只有4重启，没有任何的加减拍。好 ，Only Dreamer， 梦想家。Only Dreamers， 梦想家。好，右脚起，4个8拍，四面墙跳。来，右脚开始。好，右脚往前踏，接着左脚往前扫，这是分离的。1、2，扫到前面之后，第3拍左脚前踏，第4拍右脚前扫。好，这里的 step 跟 sweep 踏跟扫都是分开来的，这样用掉了4拍以后，右脚前交叉，前交叉，右转45度以后，左脚退踏，最后2拍，右脚后摇回 rock and recover。第一个小节，第一个小节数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一个小节结束，我们现在面对是1点半的方向，1点半的方向。好，紧接着第2个小节，第2个小节从1点半的方向，我要转到9点钟方向，所以这样子的幅度总共转了135度。好，做一个转踏步 stepping turn， 右脚退踏，退踏。好 stepping turn 以后，接下来再转90度，刚刚转的是135度，再转90度以后，左脚侧踏。好，2个 stepping turn 转到面对6点钟方向，右脚前交叉恰恰，交叉恰恰。好，现在走完4拍的动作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右转90度，一样是转踏步，右转以后，左脚退踏，右脚侧踏，接下来左脚前恰恰 shuffle 往前。好，这里有很多的转身，要特别注意一下。好，这里有非常多的转身。来，我们来做一次数拍。第2个小节，现在第1个小节是后摇回的动作。好，重心放在左脚上面。来，第2个小节数拍开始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好，这是第2个小节。第3个小节数拍要特别注意一下哈。好，第3个小节前摇回，前摇回以后做一个垫步。好，我们在慢快快 slow quick 的地方哈有讲到。好，前摇回加上个垫步，所以是3、2加。好，这是一个慢快快动作。接着左脚退，右脚再退各1拍，左脚再退摇回 back 的 rock and recover， 左脚做前恰恰 shuffle 往前。好，第3个小节，第3个小节右脚往前做摇回的动作。好，数拍开始，3、2加3、4后摇回5、6、7加8。第4个小节，现在重心放在左脚上面。第4个小节做前踏转。好，右脚往前踏转，做180度。好，这样还不够，我还要再转。好，刚做的是一个 pivot turn 踏转动作，接下来要做的是一个螺旋转。好，或者你用2步转也可以。好，
好，螺旋转的话是右脚往前踏之后，直接转360度到这个3点钟方向，360度左脚前踏的螺旋转的动作。好，螺旋转动作完了之后，再做前摇回、后摇回，就是摇一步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4小节再一次哦。第4小节先做一个踏转 ，pivot turn 踏转，2拍的 pivot turn， 再做一次 spiral turn 2拍的螺旋转，3、4过来，然后做摇移，5、6、7、8。OK， 好，第4小节我们数拍，第4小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然后就从头开始。好，4面强调。好，我在这里补充的是第4小节，我们看一下第4小节哈。第4小节先是一个踏转，转了180度，再加一个螺旋转，360度，重心放左脚上面，这样转了多少了？这样转了180加360，540度了。好，一首舞曲，整个舞曲如果都在做这样子的转身的话，好，如果容易晕眩的同学，可能在这个地方就会有点不舒服了。好，那我们怎么样去克服呢？我们就稍改一点点。好，有2种改法。第一种改法呢是只改一点点，那就是往前做踏转了之后，螺旋转，把它改成2步转 ，two stepping turn。好，那就不是在原地转了。螺旋转其实有点是原地转。好，这种转身是比较容易晕眩的。好，那我踏转完之后，我改成2步转，2步转是往前走，先转一个180，再转一个180，2步转身，然后接前后摇移。好，这个是2步转。好，因为它有位移的关系，所以不至于那么晕。好，但是呢，连续这样转还是可能会不舒服。好，来，我来做一次这样子，略的把螺旋转改成转踏步，2步的转踏步的。好，第4小节数拍开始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如果这样子的转身还是会头晕的话，那我们再做一次，再略微修改。好，那怎么改呢？直接踏转以后，把螺旋转取消掉，那2拍直接右脚往前踏，左脚往前踏，走2步就好，接摇1步。好，这样子的改变的方式，我们做一次数拍。第4小节不旋转这么多的情况之下，好，第4小节数拍开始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以上是我们的分解。好，记得第5面墙跳2个8拍之后，面对9点钟方向要重启。Only Dreamers 连续的数拍。好，右脚起4面墙跳，5、5、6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，3、2加3，4、5、6、7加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，3、2加3，4、5、6、7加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OK， 好，
我再示范一次，如果不转身的话，不转身的连续数拍。Only dreamers， 梦想家。好，简洁版不做转身，不做大幅转身的连续数拍，一样数两面墙，右脚起，四面墙跳，两面墙，我们数连续数两面墙，来5、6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，5、6、7加8。3、2加3、4、5、6、7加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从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3、2加3、4、5、6、7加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